当你躺在床上睡不着觉时，那么请你告诉我刷了多久才刷到我的。这里是解压助眠的雪地露营，它是深夜失眠的终结者。看完保管，让你美美进入梦乡。我猜你现在左脚一定搭在右脚上，而且手机电量刚刚充至100%。老规矩，刷到了还是滋滋吱个声。然后让我们一起进入今天的睡前小故事。艾奥尼亚丛林深处已进入冬季，但一直还没有下雪。酷爱雪地露营的阿克，听闻今晚会有大范围的降雪。为了见证入冬以来的第一场雪，阿克背上行囊，踏上了前往他建造在河边的地下木屋庇护所。阿克穿过茂密的丛林，终于抵达了露营地。庇护所由于长时间无人居住，已经被枯草覆盖，但整体保存的还算完整。阿克打开了庇护所的木门，他把背包放在入口处，拿出了此次雪地露营所需的装备。阿克要让屋内浑浊的空气通过敞开的木门排出，所以他没有及时的进入到屋内，而是坐在入口处欣赏着河边美丽的景色。待到小屋通好风后，他便走进了庇护所。屋内温度虽然没有外边低，但也需要点燃壁炉来变得更加温暖舒适。阿克劈砍了一些存放在床下的干柴，在壁炉内将其点燃。随着烟囱吐出的缕缕青烟，阿克的雪地露营生活就此展开。他从屋顶上把挂着的包裹拿下，坐在木床上仔细地打量着屋内的一切，确定没有破败的安全隐患后，阿克亲切地触摸着屋内的陈设。小屋虽然不大，但该有的生活设施应有尽有。他将窗帘拉开，打开窗户，把头探出屋外，聆听着丛林里小鸟的叫声。从窗户的视角也可以看到美丽的景色。阿克走出屋外，从背包里拿出铁锅，走到河边打了一锅干净的河水，将其端回至屋内，放在壁炉上烧开备用。他把屋外的背包拿回，掏出了一张花格子床单，把花格子床单铺在宽敞的木床上。小屋瞬间变得温馨了不少。阿克是有名的干净利索人，每一次雪地露营，庇护所都会布置得干净整洁、温馨大气。不管是餐桌上的桌布，还是墙上防止灰尘掉落的墙裙，他都会一一安排到位。一切都收拾妥当后，阿克站在河边，远远地望着河岸两侧的美丽景色。也许这就是雪地露营的意义所在。此时此刻，把所有的烦心事都放下，全身心地融入到大自然中。阿克来到柴房，发现了他以前做好的木头人，看着还真像那么回事。他来到附近，收集了一些掉落在地上的枯树皮，拿回至庇护所另作别用。壁炉一旦熄灭，枯树皮就是上好的火影子。天快要黑了，阿克想到还需要制作2盏烛台，于是他用锯子将木棍锯下2小节，来用于烛台的制作。在木桩上垂入2颗绝情钉，长长的绝情钉贯穿整片木桩，露在外边的尖刚好可以把蜡烛固定在上面。2盏烛台做好后，阿克点燃了蜡烛，昏暗的小屋也随之变得亮堂了不少。阿克用锅中烧开的开水冲泡了一杯热茶，补充了些许生命的源泉后，他便开始烹饪晚饭。摆在餐桌上的袋子就是今晚的食材。阿克开了一罐牛肉罐头，袋子里的挂面倒入锅中。煮软的挂面搭配上牛肉罐头，倒在餐盘中，看着也是食欲满满。阿克坐在温馨的庇护所内，大口大口地吃了起来。饱腹感强烈的挂面和牛肉罐头让阿克觉得幸福感拉满。吃饱喝足后，阿克走出屋外，望向天空。说好的降雪，连片雪花都没看到。执拗的他又来到河边观察了一番，见证入冬以来第一场降雪，看来要泡汤。阿克回到了屋内，躺在温暖舒适的木床上，略有遗憾地睡了过去。转眼来到第2天一早，果然肯努力的人是幸运的。推开木门，就看到了大地上覆盖了一层白纱。迟到的降雪让阿克兴奋无比，他冒着严寒来到河边，看着雪花飘落的景色，昨晚的遗憾一下子化为乌有。置身于雪天中的阿克不愿离去，静静地听着雪花拍打在树枝上的声音。如此惬意的雪地露营生活，何尝不是屏幕前的每一位所向往的？洁白的积雪让丛林里换了新颜，阿克当然也不虚此行，见证了今年冬天的首场降雪。